咬着你！我现在已成为正式的铲屎官，长草了，2天没清理屎啊，拉的满窝都是。过来，来老特，来老特，来一郎。哎呀，老特呀，真招人稀罕。哎，你把这个饼干喂我。有机材料。这儿呢。这儿。这儿呢。对。哎呦我操！我干呆了。嘿，哎呦，这要是1礼拜不清啊，我跟你说，照样出钱死，没整。你既然喜欢，你就得接受他拉屎，对不对？哎呦，这还有坨屎。我们自己拉屎都没嫌这么臭。他还挺厉害的呢。挺厉害。他。伊朗，吓一跳，饿了。饿了。东北就是冷哈，冻得够巴的。我得给老特他们整点狗食，这里面是玉米粉和大米啊。给老特他们1人1个，再配个大鸡腿，煮3个鸡蛋，1人1个。伺候我都没说，还给我配个大鸡腿，还煮鸡蛋。伺候我咋没那么伺候？把这个玉米粉啊和这个大米掺在一起，然后放在这锅里面。大家养狗啊，千万别喂大米啊！如果喂大米的话，那狗粮卖给谁去？是不是？学点大白菜啊，还讲究点营养搭配呢。哎，必须的嘛！这老特一整就蹦出来，过来来，老特，吃鸡蛋。哎，这俩狗啊，蹦不出来，它一不关它就蹦出来。来，安贝也饿了，连8个鸡蛋，吃皮儿不补钙吗？你看老特在这坐着板板正正的，我呼这一顿狗食够他吃3、4天呢。来，来老特，来，没有了，1人1个的啊！你别吃了，快进去吧啊！平时就这么往上说啊，太猛了你，打小就猛啊！你要越狱啊？这个给安贝啊，不能给你吃了。哎呦，咱们一郎吃去了这一天。这安贝和一郎干起来了，喂，来，啥呀上？刚才那个黑的让他理呀，来，往死咬你俩。为了点利益，亲兄弟都不认了啊！喂，咱俩干起来了，呀！要血命！哎呦我天！咬着你！咬坏了！哎呦我的妈，这狗太猛了！我说你1人1个盆儿吃，起来，去，别吃了。好，我给它分开了啊，不分开不行啊。来，老特，你一个来，以后在你这波啊。这个一郎你的，这个啊，
这个安慰你的，过来来。老特不听话了。喂，上这吃这个，一人一个，省得在一起老干仗。兄弟啊，再看着你们干仗，我跟你说，小心我收拾你们。